最现实的就是280万的门槛，对，这是最现实的。那我们的确把这样的参政当成一个工具，对。然后第二个比较积极的就是说，我们看到国外的经验嘛，啊，那包括绿党本身所谓的六大原则这个东西，其实是全世界的绿党都是这六大原则这样，但是从来没有一个绿党会去跟你讲说你应该怎么做。你就是回到你的国家里面，你自己去做，你自己去实践你的东西。你告诉我，在台湾的社会正义的实践是怎么样去实践的？这个是我觉得我们看到的，长期以来绿党对国际串联这一块看到的一些东西。那在更细致的经验，就其实是说，我们对公民一点都不陌生啊。我们大学那个研究所念书的时候。那时候在搞秋斗的时候，我们都去帮忙啊，对，所以我们知道他们在做什么。虽然不太了解，就是说为什么公民里面会这么多不一样的派系，对，但基本上对公民在做的一些事情，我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再来就是细到本身的很谈，就是所谓跟不同的团体在谈的过程里面呢、啊，我觉得。不止那个已经不是那个理念的问题而已，那个就接下来就是有一些信任的取舍的问题。那我觉得就是看一看那个信任诚信原则就缺一张。我们的确是口头就算了。我们的确是我们在谈的过程里面，我们最值得被信赖的。我们在谈判的过程其实出了很多事情这样子，那我觉得火盟的确是被信任的一群人这样子，然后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最真实的一些经验了、啊。OK。